很多人都说其实只要有了爱情，婚礼其实没那么重要，但是我想要一辈子都为你保留这份仪式感。在我们没有遇见之前，我们都是残缺的人，是因为我们遇见了彼此，我们才能完整的刚刚好。其实我今天准备了特别多的话，但是我现在都说不清，我就是想要告诉你，你是我暗淡生活里面的温暖的信仰，是我所有日子里面的光，是你让我的小心脏拥有温暖跳动的力量。我从来都没有这样爱过一个人，所以我很怕我做得不够好，就让你觉得爱情不过如此。所以我会用尽这一生，凭我一己之力，给你温暖，给你幸福，给你献出我能给你的一切。你好，李丹座，我是荣欣欣。今天的现场，通过所有镜面的元素和它折射的光，让我们仿佛被爱的世界包围。在这样的空间里，所有强烈的自我表达都会在此刻诞生。有这样一句话叫做，所爱隔山海，山海皆可平。就像欣欣和座座一样，彼此独立且依赖，互为救赎。所谓爱情，我想大概就是那个能带给你笑容的人吧，因为此时你们紧握的双手会比手中的那个证件更加的弥足珍贵。如果你爱的人在身边的话，真的希望你能牵起他的手，轻轻地凑到他的耳边，跟他去说一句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就从未离开。谢谢你为我乏善可陈的生活抹上了色彩。若欣欣，当我遇见你的时候，我的心里就已经为你戴上了皇冠。今天我结婚了，我想恭喜我自己，这么好的你我拥有，何其有幸啊。我也恭喜你，你终于可以名正言顺地欺负我了。往后我会更加爱你，爱你这件事贯穿余生。祝我们早生贵子，到白头一起染发，我爱你。我有参加过很多很多婚礼，但是这样的婚礼我是第一次参加。我觉得我们这种感情真的很不容易，所以我希望你们真的可以一辈子幸福的在一起。